9局下半的反攻。那同一支队也更换投手了，把原本的沈伯昌给换下去休息，换上来则是球衣背号38号的曾义成。而至于在蓝绿熊队这边啊，原本要轮到的打者是蔡宗佑，但是现在看到的是张明彦上场来代打。哎呦，第一个球就是出生球哎！哇，而且这一下张明彦应该是挨得蛮痛的。洪一中总教练这个时候好像很不满意曾义成的这个投球哦。洪一中总教练非常的生气耶。这应该不是故意的吧？有点火气哈。事实上，热身赛了哈，球员尤其曾义成绝对不是故意的啦。那相对的，洪中总教练对自己球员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哈，也是不希望说对方直接打在靠近头部这种位置。而且曾义成其实第一时间好像有脱帽跟张明彦致意啦。对，毕竟热身赛也不必说刻意的要去丢还是怎么样。我有的时候这个总教练碰到这种事情，好像出去算演戏一下。这种动作要有尤其是靠近头部这种危险球这个出去让对方投手有点压力这个也是必要。结果跟在后面的钟成佑打了一个游击方向的滚地球，被统一狮队的那一手被策动双杀了。转眼之间2出局。不过其实说起来，统一狮队投手群这场比赛出生球很多呢。刚刚打在张明彦的这个触身球是狮队投手群所投出来的第3个触身球。对，所以这个热身赛毕竟要接近比赛了，那选手本身也比较有陌生感所以联盟为什么要办热身赛就是希望让选手真正的一个实战的一个比赛的一个经验。2出局之后，熊队启用代打，于敬德上来，结果这个滚地球被曾义成拦截住之后传一垒，刺杀出局也结束了这场比赛。那么最后的比数12-9，统一狮队是以3分之差击败蓝绿熊队，也让蓝绿熊队吞下热身赛的第1败。